大家好，我是曾义腾，现在给大家录制一下5月17号周三的早评内容。A 股突发利空，深夜传来2个消息：外资为何出逃？央妈发声能否力挽狂澜？后市行情怎么走？哪个方向迎来低吸的良机？新朋友先加关注，后面验证我的观点。老粉丝长按点赞，并且在评论区打卡3个8，非常感谢。首先我们来看一则所谓的利空，股神巴菲特已经清仓了台积电的持股。近日巴菲特以及桥水基金都在卖出与中国相关的资产，特别是巴菲特在大举减持比亚迪和台积电之后加仓日本的5大财团。巴菲特不仅是这个市场的参与者，他庞大的资金量也注定他是美国利益的代言人。我国新能源汽车的崛起动了别人的奶酪，而这款奶酪呢，是以老美为首的欧美工业国都非常在意的，所以巴菲特出于地缘政治的原因和中国保持了距离。那么今天日本的东证指数也是大涨 0.73%， 创出1990年以来的新高。看上去巴菲特又赢了，而我们 A 股还在3000点打转，就让人有点心酸了。其实这几年日本的央行不仅放水，而且连续买入日本股市的 ETF， 数量已经超过了20万亿日元，相当于是1万多亿的人民币。而日本央行呢，是日本 ETF 市场最大的一个持有人，可以说日本的股市也是靠国家力量引导起来的，所以股市的涨跌是离不开国家的支持。希望我们的央妈能够再给力一点。从上证指数来看，今天出现一个缩量回踩是在意料之中。昨天这根大阳线虽然是 V 型反转，但是没有充分放量，所以今天就自然容易分化。不过虽然一直是在这个平台震荡，但是低点和高点都是一直不断抬升的，这就是趋势的力量。特别是从月 K 线来看，依然是一个强势的横盘状态。目前整个大盘出现各种所谓的利空震荡，一切都是要把散户赶下车。大盘现在在这个位置没有必要去悲观，市场有买就有卖，关键要看大方向。这里的底部特征已经非常明显，所以对一些低位低估的优质筹码来讲，反而是一次倒车接人的机会。另外前期超跌方向，比如新能源、医药等方向出现低吸的机会，但前提是底部放量，特别是其中一家，它是中华老字号区域第1名，公司中药 OTC 系列拥有5个过亿的单品，而且全国知名。2022年部分产品提价，叠加渠道扩张和营销改革，核心品种今年有望超过 50% 的高速增长，而且公司生物前沿科技的业务加速推进，逐步减亏，边际改善显著，有望成为后市炒作的题材以及业绩新的增长点。目前已经突破5年的窄幅箱体，大方向已经选择突破，短线再度回踩到位，机构资金运作的迹象非常明显，和中国科传有异曲同工之妙，趋势有望进一步延伸向上。按照券商的预计仍然有 80% 的上涨空间。我已经把它放到了工具箱文章当中，作为福利彩蛋送给大家。新朋友还不知道在哪里看的，记住你平时在什么地方和家人朋友打视频发语音抢红包的，在这个地方搜一下曾义腾聊股5个字，关注曾义腾聊股，进去里面就可以看到了。大家要认真重视起来，因为从底部到现在已经4倍多的中客信息也是从文章中跑出来的，几乎在最低位开始提醒，元旦、春节还有近期都有反复提醒过，包括跨境支付的新智软件几乎在最低位和大家分享，2周不到直接收获40多厘米。好，我们继续看下一则消息。人民币今天是调升148个基点，中间价报 6.9509， 央妈也是重提保持人民币汇率在合理水平基本稳定。最近人民币疲软部分是因为出口商一直不愿出售美元，导致外汇结算净赤字，年初至今外汇存款也持续增加，而美元存款利率自全球金融危机以来首次达到 5%， 推动人民币下行。
这导致北向资金依反此前的净买入，除了尾盘有小幅加仓之外，几乎全天都在卖，全天净流出34个亿。但是人民币进一步贬值的空间有限，相对欧美的衰退，我们更强的经济基本面和更高的收益率或推动人民币重新走强。上次人民币对美元汇率站在7上方仅仅维持2个月，从目前来看，即使人民币汇率再破7也不会太长久。而且从技术上来看，当前的 B 浪反弹也是即将结束，人民币应该很快重回升值的通道。央妈在15号发布的2023年第一季度中国货币政策执行报告再次验证了上述观点。报告指出呢，增强人民币汇率弹性，优化预期管理，保持人民币汇率在合理均衡水平上基本稳定。好了，今天就先和大家聊到这里。每天我都是非常用心的去复盘研究，希望为大家提供更多有价值的东西。大家看完之后如果认同，记得长按点赞，并且评论区回复3个8支持一下。咱们下一个视频再见。